是中信航空一架加油补给机传出今天早上在玉山的北峰发生的降落意外，而嘉义海鸥也出动一架直升机前往现场救援。目前的最新情况，我们要请王月芳来告诉我们。月芳。 好的，主播，根据现在掌握到的最新消息嘉义海鸥是在上午8点半的时候前往坠机现场来救援。而刚刚呢，根据救难队员回报的讯息呢，发现是补给机上呢是有3个人哦，机上正驾驶是张国刚，以及副驾驶林义奇，以及还有一位呢就是气象站的人员陈文忠哦。不过不幸的是呢，根据救难队员初步的研判，3个人呢都在补给机上，但目前都已经没有生命迹象了。而由于呢，坠机的地点是在玉山气象站东北方的200米处哦，是一个斜坡的地方，海鸥直升机是没有办法降落的。因此呢，救难队员他们是在附近寻找降落的地点，再徒步走到坠机现场来救援。而由于那个地方呢，其实离玉山的气象站非常的近，所以呢，连气象站的人员呢，都也前往到现场来救灾。而根据掌握到的最新消息呢，这一架补给机呢是在6点38分的时候从松山起飞，进行玉山气象站的补给，而7点42分呢降落玉山的塔塔家的停车场哦，53分呢再搭载这个气象局的人员到那个玉山北峰的气象站，8点05分执行第2架次。不过呢，在8点20分的时候呢，就是整个那个补给机就失联了。而嘉义海鸥接获通报之后，上午8点半前往坠机现场来救援。不过最新传回来的消息呢，根据他们初步研判呢，3个人在补给机上呢，但目前都已经没有生命迹象了。那么这是掌握到的最新情形，镜头交还彭磊主播。好，谢谢月芳呢为您整理一次呢。我们现在目前所看到这个画面呢，就是同一个款的直升机。那目前的机上3个人员，包含了机上的正驾驶张国刚、副驾驶林义奇，还有气象站的人员陈文忠，目前接获。那么气象局人员到了现场去救援的时候，所得回来的最新消息是，3个人已经没有生命迹象了。